观众朋友们大家好，我是熊猫君。大象牙膏这个实验相信大家都非常的熟悉，在很早之前就有粉丝朋友希望我做这个实验，但是呢因为大象牙膏它所需的材料非常难买，特别是 30% 浓度的过氧化氢，一般人是根本买不到的。不过最近我发现在网上我们是可以买到这个大象牙膏的成品材料的，就是傻瓜式的操作，我们只要把这个成品药水一倒就完事了。这里是我购买的六瓶大象牙膏的溶液，有了这个溶液呢，我们就可以直接实验，不需要自己来调配了。它叫做大象泡泡水，看到这里写了禁止接触皮肤，所以我们如果要使用这个东西的话，一定要做好防护。这六瓶我们是可以进行六次喷射，不过呢，我是打算先使用一瓶，剩下的五瓶我们一次喷射，做一个超大的大象牙膏。这里面还有六种颜色，我们可以随意使用自己喜欢的颜色。那么等一下五瓶在一起喷射的时候，我打算把五个颜色都加进去，做一个超大的彩虹大象牙膏。第一步呢，我们先把这个色素倒进瓶子里，掉下去一个塑料圈，不知道影响不影响。然后再挤一点洗洁精进去，然后就把这个大象泡泡水倒进瓶子里面。我为了能够好倒一点，装了一个漏斗。现在我们倒进去，这个大象泡泡水切记不能沾到皮肤，倒的时候一定要小心。然后我们把这个洗洁精和大象泡泡水的溶液摇晃一下，尽量使它们充分的融合。接下来就是调制我们的催化剂，这个催化剂也是商家提供的，我们直接把它倒在纸杯里，然后倒入15毫升的水，也是把它摇晃均匀。那么到这一步已经万事俱备了，我们只要把这个催化剂倒入瓶中，我们的大象牙膏就会喷射出来。好的，现在我们大象牙膏第一次喷射，因为它的反应速度非常之快，所以我们在倒入催化剂的时候就要做好逃离的准备。3、2、1，哎呀好犹豫啊，我离远一点。说实话这个结果好像是让人有点失望，因为它并没有那种喷射的效果，卖家说是可以喷2到3米高，这大概20-30公分吧。不过呢它虽然没有喷射，但我感觉它这个形态更像牙膏。那接下来呢咱们就制作5倍大五种颜色的超大彩虹大象牙膏。我找了一个比较大的瓶子，现在我们把剩下的五种颜色全部都加入进去，红色、棕色、紫色、绿色、黄色，然后加入5倍量的洗洁精，1、2、3、4、5，倒入5瓶大象泡泡水，1、2、3、4、5，完蛋了，我发现了一个问题，咱们五种颜色加进去，现在混合起来变成了一种颜色。接下来是5倍量的催化剂。摇晃均匀，虽然我们想要的彩虹色效果它已经不见了，但是我们想要的5倍大还是存在的。3、2、1，总撤离准备。虽然我们的大象牙膏它不是最大的，也不是喷的最高的，但是我感觉它是最像牙膏的。